踏入十一月，初雪落咗，即系话冬天已经到咗。加拿大嘅冬天绝对唔系一个容易过活嘅天气，尤其系今年天气预测话特别冻，雪又会落得特别多，所以对于啱啱种植嘅植物，就要帮一帮佢哋安然度过呢个冬天啦。大家好，我系 Leo， 今日就讲下点解要帮树木过冬。冬天最冻系乜嘢啊？系风。如果完全冇风，就算零下20度都唔觉得太冻，但如果啲风吹到冰冷白冷，就算是0度都会觉得寒风刺骨。除了令你感到特别冻，风还会带走水分，所以对于植物来讲，尤其是一些常绿植物，绝对是一个挑战。所以最常应对的方法就是用麻布整棵包住它，减低寒风对植物的影响之余，都不会令它透不到气或者做不到光合作用，就好像帮它穿回衫保一保暖。麻布除了有阻风的作用，还可以帮助近路边的植物不会直接接触到盐。冬天落盐溶雪个个都懂，如果植物的叶接触到盐粒，就很容易烧伤，因为盐会将叶的水分抽出来，令到细胞死亡。其实当泥土有太多盐分，同样都会出现这个情况，叶的边缘位都会啡晒，因为盐留在叶入面，令到细胞受到破坏。另外因为太阳在冬天的轨道不同了，令到本身阴暗的地方有机会接触多了阳光，令到它们有机会会被太阳烫伤。总而言之，用麻布将近路边年幼和今年先种的常绿植物包一包，就可以帮它们轻松一点度过寒冬了。按照你植物的大小来买麻布，或者可以选这一种 Windstop， 都有同样的效果，由下而上地捆住它，不用绑得太紧，再用麻绳由上而下扎翻实，那就完成了。今集就讲住这么多先，希望对你有用，下次再讲，拜拜。